在 Chillam 的红馆演唱会上面，我们见到神级嘉宾学友哥惊喜登场，同 Kumo 斗型斗错斗歌喉呢。节奏强劲的改编版《吻别》之后，唱到兴起的学友歌又即时赶到去台湾小天后孙燕姿的世界巡回演唱会上面，继续震音假音唱不停啦。有哥，看嚟你呢一铺歌瘾真系根本舔不下来啊！咁我 Jimmy 就俾多啲时间你，等你同老友记陈慧娴合唱一曲啦。有哥场场演唱会都交足功课，永冇托手争。我哋知道学友哥喺娱乐圈真系人缘好到爆灯，只不过讲到交情最深嘅，就绝对唔少得同学友哥成个饼印咁款嘅张家辉啦。喺呢一日，娱乐圈著名女强人上山思南姐姐火锅店开铺嘅大喜日子，学友同埋家辉两兄弟就率先现身送上祝福。学友家辉，咁你哋两个有冇谂过组成兄弟党夹粉做生意啊？谂住一齐死嘅啫，点啊？哇！你谂下号召力量一齐死，我唔得噶，我做生意由细到大都系得个吉嘅啫。佢系做音乐生意，一系得个吉，一系连个吉都冇埋，所以好惨噶。